对着牛弹琴，但是牛听不懂。Hi, I'm Angel. Today we're gonna learn 6 Chinese idioms. 我们开始吧。垂头丧气。垂头，低着头。丧气，神情沮丧。垂头丧气，低着头，无精打采的样子。形容受到挫折而沮丧。我们来看看例子。他垂头丧气，失望极了。春暖花开。春就是春天，暖就是暖和，花就是花朵，开就是盛开的意思。春暖花开，春天气候温暖，百花盛开，景色优美，形容游览和观赏的大好时机。我们来看一个例子。在这个春暖花开的时节，我们应该外出旅游。大海捞针。大海就是很大的海，捞就是用渔网去捕捉，针就是缝衣服的针。大海捞针，就是在一个很大的海里捞一颗小小的针。这个成语形容事情非常难办到，很难。And it's impossible to find it. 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例子。试图在西安找到我丢失的钱包，就像大海捞针。对牛弹琴。对牛就是对着牛，弹琴就是弹奏一个乐器。对牛弹琴，在古时候有一个人叫龚明仪，他对着牛弹琴。但是牛听不懂，继续低着头吃草。这个成语是用来讥笑听话的人什么也不懂，也讥笑说话的人不看对象。我们来看看例子。跟我讲网络不是对牛弹琴吗？多才多艺。多才就是很多的才能，多艺就是很多的技艺。多才多艺是说一个人有很多才能和技艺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例子。Tom 真是多才多艺，他善于数学、唱歌和高尔夫球。婀娜多姿。
婀娜就是柔美的、轻盈的、高雅的样子。多姿就是很多的姿态。婀娜多姿，意思就是很多轻盈的、柔美的姿态。我们来看一个例子，在舞台的灯光下，莉莉看起来婀娜多姿。 So that was 6 Chinese idioms. Which one are you going to start using today? Let me know down below. If you want a complete vocabulary rundown for this lesson, hop over to mandarinhq.com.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次见。